飞，阿飞，等一下，我在看那个，我没事儿，没事儿。你们说发什么？我在看那我们新的那个改的那个置顶，厉害了，奥福宝贝，谁奖励我？易老师奖励你吧。OK， 我奖励。行，行，主要是昨天我罚过来电了。行，太好了。今天换一个。终于赢一把了，得劲。我要把我这两天受的委屈都发泄在你身上，我疯狂撕咬你来练。哥们你疯了，哥们你怎么撕咬着我了呢？我疯狂撕咬你，我这两天受尽的屈辱我都发泄在你的身上。来，我不还口。好凶啊。OK 来来来，你这么的吧，咱们那个啥去，咱们这个喊口号，你选一个吧。喊口号，选喊口号。OK， 挂号制。来，那个，那个，你不是不让他选？你等我来，我去给你截个图啊，哥们儿，我是改不了名了，我改不了名。我 OK， 改，咱要是改不了名，就那个啥，来，那个改不了名就那个啥，改不了名的情况下，咱们就那啥了，那个喊口号。口号来讲的话，都小声啊，我讲两句。一四火。乃至于整个星天外，在我心中是最帅的男人。喊几个档，说吧。你平时一天接几个档，老师？你要让我喊三个档，我平时我整天排俩档，我就为了你排三个档，哥们儿，你就说喊几个档。平时一天排俩档，那咱就喊俩档就完事儿了呗。他打个比方，他不是说他一天只排两个档。啊，他打比方啊，明白？那你那么的，你明天喊八个。明天多干活。你认真的吗？你正常，你要是正常，你正常排两个档，八个档，我算一下，我一下能排上八个不？我看啊，你正常排两个档，你就喊两个档。哎，不行，明天我得去公司，明天排不了那么多，后天行。我明天得去公司，对对对。那就后天，那都没所谓的。后天排八个，哥们儿。不是你那个，你这么的，你就喊三个档就得了，三个档。行，怎么喊？喊什么？你这个，你上去你就是这一套啊。都别说话啊，我宣布个事儿，大风吹倒梧桐树，大二四火你记住。 OK，Party，Party。 OK， 那到我发阿飞了。谁发我啊？不是，我没听清什么。我是村头刘海柱，他叫四火你记住是吗？不是，大风吹倒梧桐树。这么好好发我啊？吹刘海柱干啥呀？啊，想你的这阵风还吹到刘海柱那去了。大风吹倒梧桐树，对，我爱四火你记住。哎，行，这个行。然后那个 OK，Party，Party。行，记录一下啊，宝宝们，我容易吧？哎，那飞啊，我就奖励你一个我从你们厅里得到的这个就是新的玩法。什么？你说整个美食局呗？不是，你说局内嘛？干啥呀，张木涛？哦，局内，我这把说了吗？我不知道啊，你跟我当上恶霸。了是吗？不是恶霸，这称号的咋来？你不知道啊？行，那这样，咱就局内，现在家里咱有啥吃的？啥吃的？嗯，牛肝，还有呢？啊，全一记得，还有呢？太有条件了，哥们儿。还有酸奶，还有呢？牛肉干炖酸奶，还有冰冻的三文鱼。这样，这局内咱们这个 PK 不挂就算局内，对不对？你把开一个牛肉干。去厨房拿一瓶醋，拿瓶醋，然后呢，放到酸奶里面，给它搅拌搅拌，一口牛肉干，一口那个酸奶加醋。大哥，健身呢，晚上不吃了。牛肉干吃的牛，那就干喝酸，干喝醋，干喝醋。嗯，算了，那晚上不得喝老饿了？那晚上饿的孩子，晚上饿的不得两眼珠放绿光啊？喝醋会变饿吗？黑暗料理。对，牛肉干。干健身没事儿啊，哎呀，优质蛋白质，多吃点牛肝、就是、不犯毛病。就是，哎呀，喝醋，你这玩意儿，我说白了，晚上饿的还一睁眼睛像老子大灯笼似的。我之前有个朋友，他吃了那个鱼，然后那个鱼骨头给那个。就是卡嗓子了，卡嗓子了。然后我们就一人拿一瓶可乐，他跑超市买了瓶醋，啊，就走两步喝一口。喝醋确实是好使，确实好使。我觉得没啥用啊，我也试过。醋能把那个东西给那个弄软软点。
反正是什么事啊。对，反正我有个哥们儿是那个让鱼刺卡着了，拿馒头噎了四个馒头，刺儿没下去，给自己吃吐了，刺儿吐出来呗、啊，吐出来了。没事，那最终也是达成了目的嘛，那不是？确实，咱们就是通过用馒头把鱼刺整出来，出没出来？出来了就行。宝们，只有这个道理，什么道理吗？宝们，啊，过程不重要，重要的是结果。他朋友爱吃馒头，家人们，嗯，太有逻辑了，来林老师。对，他朋友爱吃馒头。确实，我说逻辑，明年再找代言人就得找你带。咽那种大块的，确实是。确实容易伤嗓子，因为怕把那个鱼刺弄下去。确实，这总结的到位，跟没总结没什么区别。这边建议以后不要再总结了。你拍照，你像刚刚你拍个照，你拍个照给我，你泡泡发我来。你像刚墨桃，他刚才说他朋友们一起出去那啥嘛，都买的可乐，然后他朋友卡鱼刺，他朋友买瓶醋，你们知道是为啥吗？宝们，再给你们总结一点，他还没搅和。他朋友想跟别人与众不同，家人们，家人们，他朋友想跟别人与众不同，非真行啊，非啊！我搅搅吧，那颜色搅搅太黑了，太幽默了，哎呦，太行了！牛肉给我毁了，我搅了，好了，这能吃吗，宝？不是这个是哪来的牛肉干？这不像他们内蒙的牛肉干，他们不长那个什么，这是那种那个袋鼠先生那种啊，没舍得拿那个牛肉干。对，这应该是那种袋鼠先生那种黑椒牛肉嘛，这点我还行。真是，那这搅和嘞，这搅嘞，哎呀，我给你发现是这个是搅了的，吃吧，来吧吃吧，我先把牛肉吃，我单独吃还咋吃啊？嗯，单独吃，你吃三口就行，吃三口就行。蘸汤啊？来，你浪费粮食啊！吃三口，高丽蕊吃完。你听我说，你吃一口，说出一口的感受。什么感受？第一口，醋味挺重的啊！行，地道。第二口呢？还醋味挺重的，醋太酸了。第三口没了，还是好吃。我把汤喝了，我试试啊。我操！啊！这还哇好酸！飞，你怎么自己防上自己了呢？我靠！他又给我发了张真实上，真的要咋？我跟你讲，乐意跟飞处哥们儿。现实也乐意跟飞哥一起玩，动不动就敢说干就敢，说吹就吹，真的，真实的，对。没了。他也不是那种说吹就吹的人，就上回咱们去那个重庆玩嘛，见面之前跳的特别凶，就你叫乙妹啊，哥哥喝了两瓶那个八加一之后，哥你能慢点喝不？去之前贼跳。不是影妹儿那个速度太快了，知道吧？他那个速度太快一点了，酒量好。他不是他速度我跟不上，你知道吗？他速度他度太能装了。哥是属于那种喝那个没了，喝完了，厉害，牛不行不行，真牛逼。没啥呀，酸了点，酸了点啊，牛逼。这个还行，他晚上也不会胖的。牛肉干优质蛋白，酸奶促进肠胃，这个醋啊也是软化你这个血管的，都是对身体好。我需要软化血管啊，张木桃啊。你没喝怎么也呛了？我也不知道，就呛了。和我的好兄弟，刚那口差点给我喷出来，真的。刚才喝那口差点给我喷出来，好酸啊！我的妈，真的假的？差点我那酸奶是无糖的，没味儿的，这就光酸，加上点醋，它还不更酸？我以前年轻的时候，就是读书的时候，跟人家那个就是跟人家吓死牛肉蘸青梅精，不喝那个八加一，然后人家说那行，那咱们找个那个包子店，一人半杯醋。不是吓牛肉蘸青梅精，你能给我干退网了，真的，我马上滚蛋，我不干了。青梅精是什么？第二天坐飞机去那个杭州去解约去了，不干了，退网了。你的青梅精是人吃的吗？青梅精啊。我直播啊，我是来直播的，我不是来送命的。我的妈呀！家人们，把这个上个班给命搭上来。阿飞的这一段截下来，他要去解约，艾特徐凤年。年哥说了，我已经准备好就行。嗯，
他爱找谁找谁吧，我清明节死了就给我差不多可以过来那个过来可以过来吃点席了啊。嗯，清明节行行行，我到时候吃之前我先给你们发地址啊，到时候记得过来送送礼什么的。嗯，你喜欢什么颜色的花？我操条的话找我哪儿真叫我洗啊你我是问花后面那个字还没说的好，你还怪贴心，我当然贴心了。等你下来成都的时候，我去接你的时候，我高低的给你送出花来，抱个花来接你啊。我就希望我下次去的时候能不能早一点来，不要让我一个人在机场冻死了。你刚到机场我就到了好吗？我早到了，我等你好不好？那是等着他们，不是等着我好吗？好，纯小孩真幼稚。曹姐说啥？来都来啊，真幼稚。我来电啊，都来啊，都来是来成都来吗？我不跟小孩玩，我发现你比我还幼稚。你洗，他确实挺幼稚的。你能想到一个成年人拿着一个大喇叭，哎，不是，跑到机场去接人？杭州到成都多少公里啊？你开车去了？就两，不是，就多少公里嘛？就坐车的话多长时间呢？坐车，高铁多长时间？高铁可能得十几个小时吧。我靠，那么远啊！你坐飞机都要两个多小时，两半小时，那不去了。一洗，等你再来杭州吧。我不来了，杭州来了我就来回来，我甲流又乙流又的，又是乙流又是甲流的。成都，我说实话，我真想去一趟那边。易老师在哪？有机会的吧？行，有空了吗？啊，易老师在哪儿啊？我在青岛。青岛好啊。青岛好啊，哇嘎！现在青岛贼能喝，哇靠，又挖了一个嘎了。我不会喝酒啊！哇，妹儿老少也是青岛的吧？他是潍坊的啊，他反正山东人。上车之前我不会喝，然后到了地方，我给你们炫一个，啊、我给你表演一个小旋风，我的妈呀！我一口酒都不喝。啊，挺好，我现在也不喝，我现在戒了，不喝了。我反正什么时候要去成都，我第一个联系你，阿飞。我不喝酒啊，先说啊，先说好。那不去了。不是来电，我上回见你也没喝呀。那是因为人太多了。他一口八加一他都不喝，他在这里这么挑。人太多了，我害羞。真的，我害羞。哎呀，不是张博超，我吃了，我怎么小腹有点隐隐作痛啊？怎么？我一般我不喝酒。谁让你吃完呢？我真服了。我八加一，我带班，我一旦合起来，翻天覆地的变化。嗯，真的。你要说下回喝。基本上就是喝不过我喝。哎，对，举白旗。都是歪逼上身了是吧？举白旗就行了。我下次跟你们喝，我都举白旗了。我自己，嗯。大哥能喝，大哥太能喝了。能喝，他速度快，他速度太快了，速度快，真快，一下一个旋风，哇，出下去，我刚把杯放下，他又来了，哎，我霸王茶姬到了，我去取下快递啊，我取完外卖。行，那咱们今天到这儿吧，先沉淀吧。行吧，哎，好，辛苦阿飞老师，辛苦叶老师，辛苦了，叶老师，辛苦辛苦，行，拜拜，一会儿就放来电，一个人在这儿，拜拜，拜。哎呀，我怎么看他收奖励，我就想吐啊！是不是要下播了？我有点想下播，我有点想吐。你怀了？没有。谢小小续费的月度会员啊！谢谢。你也怀了吗？嗯呐，我爱吃酸的，酸儿辣女。爱吃辣的，酸儿辣女嘛，早点休息吧。不行，我也早点下得了。好不，我这状态给你们来唱不了歌，也没有什么火。好不？有没有什么有？谢小女士的大萝卜，谢谢，你干什么又点错了？啊？有没有什么好使的？好，怎么点错？谢谢。有没有什么十八岁了？嚯哟，成年了，我去了。
恭喜小女士成年了，恭喜恭喜！哎呀，恭喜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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小女士成年了，成年啦！一会儿给你转200，你去那个网吧通个宵，啊。哎，就你们成年，就是刚成年，你们有没有做什么就是很疯狂的事情？有吗？有刚成年做过什么很疯狂的事情吗？哦，对对对，还有个事情要讲啊，等一下。哦，对了，有个事情要讲啊，就是第一个呢，就是大家不要自己做周边啊，就是大家不要自己用就是这些二创的图也好，就是同学们画的图也好，就不要用这些图去做周边，因为有一些图涉及一些版权纠纷的，可能就比较麻烦，好吧？好吧，就是这个，首先是这是第一个事，还有一件事情就是我们在互联网上就是交朋友是可以的，但是不要跟任何人、任何互联网上的朋友有金钱上的往来。当然也希望你们跟现实的朋友也尽量少有金钱上的往来。为什么呢？因为其实借钱这个事情啊，我说白了，借钱这个事情并不能维护你和朋友之间的关系，会把你跟朋友之间推远的。就是现实生活中，我是说三次啊，三次是这样，二次也是这样。二次就是咱们家之前出过这个事情的啊，就是啊。去看一下我那个置顶视频啊，就也希望你们三次不要去借原子给人家，就三次也不要去借原子给人家。然后一定要辨别啊，就是现在有一些同学被冒充，然后就是站就是冒充身份去就是跟你们聊天，一定要注意辨别，一定要注意辨别。就是总的来说就是一点，不要跟网上的人有，不要跟网上的任何朋友，包括我，包括我们家的管理，不要有任何金钱上的往来，就包括听潮阁男明星，包括徐凤年，包括赵太阳，都不要跟他们有金钱上的往来啊。好吧，然后希望大家在互联网冲浪开心，好吧。不是刷钱归刷钱，转钱是转钱的两码事，干什么？我这服了。我是说不要借钱，不要借钱。哎呀，退网了，家人们，退网了，退网了，退网了，再见，退网了。退网了，退网了，退网了，退网了。哎，有没有什么能快点让嗓子好的办法呀？搞得这个样子，我明天又得，哎，好烦死了，家人们。有没有什么好办法让嗓子不哑的呀？大家有吗？有没有什么好办法呀？欢迎后台留言，欢迎后台留言啊！去看医生，医生，我这桌上两瓶药就是医生开的。我桌上两瓶药就是医生开的，就是让我吃这两瓶药。好了好了，我下了，真下了，真下了啊，真下了啊。好，拜拜拜拜拜拜。我感觉今天好了嘛，所以我今天就排的档就排的多了，多吃辣条。我吃的是甜的，我吃的是卫龙，卫龙是甜的。哎，下了，拜拜拜拜拜拜。